苏志芬立委候选人参选政见，经济产业一新农业政策，安全生产专区扶植设厂中位体系，以计划生产取代进口为目标，建制青农技职纳入教育体系。二新能源政策，推动电业自由化，争取在地日投专案，发展太阳能风力发电，绿能养殖专区，另引入相关循环绿能技术，协助畜牧业转优，增加产能和产值。三新生活经济，以农博基地为核心的百大亮点，结合台铁轨道，促进在地观光产业，创造幸福生活经济。四农业会展园区，以云林虎尾高铁站为起点，争取农业会展园区，透过会展让云林领衔农业成为亚洲新亮点。五争取现有台糖国防部和公有的土地，盘整政策之优劣，推动功能不一的土地利用角色，例如北港六星计划。